你好，我叫苏菲亚。两年前，我参加了韩语桥比赛，这经验让我改变了我生活的境界，让我更喜欢中国及其语言。能够参观中国的标志性地方，同时练习语言，是最好的组合。从韩语桥，我得到的不仅是一个奖项，还有我将永远伴随着我的回忆和朋友。从哥伦比亚，我祝韩语桥生日快乐。Desde Colombia, le deseo el puente chino. ¡Feliz cumpleaños!